那刚才提到这个杨某，他捕鸟为业，他后来被树枝刺到，现在真的有这个故事呢。我在写那个我编的《现代因果报应录》里面就有这一篇故事我那时候题目给他定“猎鸟起乐，对牙鸟啄”这是发生在台湾的一个真实果报故事，发生在台湾以前叫台北县，现在改成新北市。我们台北近郊呢有个乌来乡，乌来乡大概都比较多的原住民，也是一个观光景点，假日很多人在那边游玩。乌来是一个山明水秀的地方，我以前常在那边放生，不管是放鱼啦，因为那边有溪嘛。我以前在乌来那边常常放鱼苗，或者是放鸟。那么这个山上呢，住了很多原住民部落，其中有一位原住民呢的年轻人叫阿基，这是我一个红姓的连友告诉我的真实故事，真的发生在乌来的一个真实果报故事。这个阿基呢，这位年轻人呢，家庭环境很好，衣食无缺，平常呢游手好闲，以打猎为乐。人家是呢猎人是打猎为生呢，他是打猎为乐。他喜欢用弹弓呢来打树上的飞鸟。我上次也有讨论过，我也忏悔过，我小时候也有用弹弓打鸟，后来我头部就很痛，后来我就忏悔。这样10几年来的放生呢，真的也有消自己这些业障，自己也忏悔，也诵经的回向。所以千万呢不要再用弹弓打鸟了。如果你的小孩喜欢用弹弓打鸟，你要劝他有因缘果报。小孩子特别容易犯这个毛病。那个阿基呢，就把小鸟打下来以后呢，用生活呢，用火烤来吃。当然，他烤鸟之前呢，会先剥鸟毛。这个地方我们就提到，中国国内有很多地方的市场、夜市都会卖这种烤鸟，我都看过了，很可怕。尤其在广东、广西的东北这一块，很多都是一整串的用纸棒这样插过去烤鸟，非常的多，非常的普遍，在中国国内很普遍。那个竹插进去，鸟腹放在猛火上翻转加酱热烤，味道当然是很香了，吃起来也觉得味道不错。那么这位阿基呢，他也不觉得说这样有什么因果，有什么可怕，有什么报应。在他的80田里面，他认为鸟本来就应该给人家吃的，鸟就这么歹命，就这么宿命。他不幸被打中了，就被人类生剥火烤拿来吃啊。他当时一定认为人的力量是力壮无比，人可以吃鸟，鸟怎么可以吃人呢？所以佛在《楞严经》里面说，人死为养，养死为人。大部分的人，甚至有一些人完全不相信这个道理。有一次我们长官请我吃饭，跟请记者联谊，全部人都吃那个什么羊肉三吃，羊肉串啦，羊肉汤啦，刷羊肉啦，只有我一个人吃豆腐跟青菜跟炒面。我不跟你们共业所以阿基呢，他不认为会有因果报应，所以他就一直这样打猎下去。可能他福报还不错，福报还没用完，业报还没有到来。但是终于这一天果报来了。有一天呢，阿基如平常般的骑机车在乌来公路找寻猎物，他有发现鸟的踪迹，停下机车，拿出十字弓，小心翼翼的捏着脚，准备展开猎鸟的那个时候，因为眼睛只顾着看树上的鸟，盯住了猎物，结果走到一处山崖的旁边，一不留神，整个人悬空掉进去山谷里面。
说时迟，那时快。山谷呢，正好有一棵台风刮倒的大树，经过风吹日晒，树干夭折成一个尖尖像叉脊的这样一个枯树。阿基这位年轻人掉下山谷以后，正好不偏不倚的身体插到这棵枯木，插木就把阿基的整个腹部破肚而过。阿基呢，这位年轻人便倒挂在插物上，像极了他以前烤小鸟用竹片插进去鸟腹部一样。阿基失踪2、3天以后，家人在找他，大家都在找，终于在离机车不远的地方山谷发现他的尸体，但是他已经死亡2、3天了，肠肚外露。阿基的这位年轻人，2个眼珠、眼球都被鸟禽啄走了，就鸟会把它啄嘛，鸟啄就把它吃掉了，2个眼睛就不见了。所以眼珠不见，凹陷进去，阿基的脸部2手均被鸟禽啄得密密麻麻小洞伤痕，血迹斑斑。当然，身体经过日晒也有恶臭味，引来一大堆苍蝇争相吃死，是活生生的、血淋淋的杀生猎人者的下场跟果报。佛经上说了，人死为羊，羊死为人。这个肉这里面呢，这个字里面有2个人啊，6道是互相轮回啊，互相吞啖啊。谁说只有人吃鸟呢？鸟不能吃人呢？阿基在杀鸟、炭烤，痛快享受之余，万万没想到有一天，他也会像烤鸟一样被木叉穿肚而过成烤人。他那一对专门用来盯鸟找猎物的眼睛，这算是凶手了，也被这个鸟族来依法审判，被阿基杀死鸟的亲族来执法，把他2个眼球挖出来伏法了。阿基在打鸟的时候，看到鸟被打中掉下来那一刹那兴奋，他可能也没有想到他会那么年轻就早死。可能他认为他还年轻，可以活到70、80岁，而且也不会想到他无法寿终正寝，曝尸在荒野呢，成孤魂野鬼。而且他福报也不错，有个不愁衣食的环境跟家庭，这个福报却变成让他去游山玩水、打猎造业。因果跟业力是很公平的。当你福报还很厚实的时候，业力当然不会现前。可是当你福报用完的时候，你的业报就来了，这叫路尽人亡。路尽人亡，老法师强调的。路尽就是福报用完了，所以福报就像你银行存款，当存款多的时候，你吃喝嫖赌，死命的去造业都没有问题啊。可是当你存款都用完了，床头金尽了，你要四处借贷负债，这时候还债压力就是业报现前了，果报就要实现了。所以你杀盗淫妄造了业厉害，福报消失的越快。各位这一点要记得，你造的杀盗淫妄越厉害越重，你福报消失的越快。当福报提早用完，业报便提早现前，这个也要记得。当福报提早用完，业报就会提早现前。所以佛教我们为什么说叫我们要惜福造福，断恶修善，随缘消旧业，不再造新殃，才能够怎么样持盈保泰，保住福报，才能够趋吉避凶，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太上感应篇》上讲，天地有施垢之神，
一人所患轻重，以多人算，算减则平浩。多鸿忧患，人皆恶之，行后随之，吉庆避之，恶心哉之，算尽则死。凡人有过，大者多计，小者多算。患就是你自己去感召来的，夺除去或夺去你的生命呢？算是百日啊，人的寿命，贫是无财啊，耗是家破啊。多鸿就是常常遇到不善的人，忧愁都是出自自己啊。患就是灾祸的意思啊，患是来自外在的啊，恶是厌弃啊，刑是官华，现在法律制裁啊，祸是天殃啊，随是根定不理之意啊，恶心什么？掌理人间一切灾祸恶难之神啊。所以呢，思过之神呢，依人罪业轻重，夺减人算人寿。那么这个呢，就是现代活生生发生在我们台北近郊乌来的一位捕鸟人猎人的这个真实果报故事，跟这个杨某捕禽为果报几乎是一模一样。啊，